这是前女友丢下给我的猫。上周前女友跑过来跟我说，我要出国了，其他人我不是很放心，大宝就交给你照顾吧。真的什么烂摊子都扔给我。回想着美好的曾经，我还是心软了。没想到最终还是敌不过命运的捉弄，只剩下见证我们感情的大宝。他应该还不知道，曾经深爱他的女主人已经走了吧？刚回家就和他曾经的兄弟小白打架了，就因为我们的分开，他们反目成仇嘛。打完架才发现大宝情绪低落，不吃不喝，还常在角落待着，最近还出现呕吐，担心失去他，赶紧带他去检查。检查后才知道他毛球堵塞了，建议我给他喂使排毛冻干。回家赶紧给他喂云山排毛冻干，喂了几天，没想到真的把毛球排出来了。这么多毛球在胃里得多难受！你看看现在的他，摸起来滑溜溜的，用力拔也不怎么掉。原来这个冻干还有云山纤维素和鱼油，排毛的同时对猫咪的身体和毛发都有好处。为了适口性，还用冻鸡胸肉做成这种大块冻干。大宝闻到就抢着吃，正好现在掉毛季，家里猫咪掉毛体内有毛球的都可以试一下。或许小猫知道我对它的好，现在也变得越来越粘人了。